眼看丧尸大军就要破门而入，吓得光头赶紧拔枪射击，但即便子弹命中怪物的天灵盖也丝毫起不到任何作用。就在这关键时刻，后方的同伴终于打开了铁门，虽然里面有一辆可以逃生的装甲车，但是燃油已经全部耗尽无法启动。情急之下，小美跟光头推来一辆警车来堵住铁门，然而这根本起不到任何作用。眼看情况不妙，两人撒腿就跑，没一会铁门就被丧尸大军给攻破，大量丧尸瞬间如洪水猛兽般涌了进来，众人丝毫不敢怠慢，赶紧跑到大楼里躲了起来。但爱丽丝为了掩护大家，她独自一人留下吸引丧尸大军。这真的是一部非常好看又炸裂的末日丧尸电影，还没看过的老铁千万不要错过，强烈推荐大家去观看原片，保证不会让你失望的。